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程毅。别再执着了，下载优酷国际版 APP 看《沉香如屑》吧，用你们的语言打开《沉香如屑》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白漂亮这个名字可不怎么样，又不好听，要不然咱们改一个名字。咫尺天涯，觅旧颜，只将深情作淡写。颜淡，怎么样？颜淡，厚颜无耻的颜，风轻云淡的淡，这倒挺适合我的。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抓不到那个骗走你一眼的黑心女妖，是不是？所以把所有的气都撒在我身上。来啊，有本事打死我啊！来啊！我就是禽兽，你再说一遍。我打死你！我打！救命啊！哎呦喂！起来吧。去。凌霄派唐周，真身乃是九重天煞，万人敬仰的帝君。此行凡间历难，上神的记忆与仙力都被仙衣锁在了仙灵当中，虽然暂时将仙力锁回了仙衣中，但非长久之计。若要完全修补仙衣，稳固仙灵的，唯有陨落在凡界的四大神器。打我，打我，快把我打飞，越重越好，打我。有疗伤的奇效，记得打不过赶紧跑，别逞强，我们此生不再相见了，告辞了。我记住你了，莲花精白漂亮。这位大姐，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年轻的女子从这里跑过？你才大姐，小伙子，我收钱，不收葫芦。收你啊，白漂亮。果然是你。确定想出来吗？确定。好。你。我什么我呀？不是你自己说要出来透气的吗？我是个女子，好吧，你也不能让我看你洗澡啊，流氓！发我丘者朱，生为死之门，死为生之所，木门通向鬼门关，扰我梦者无骨还。凡人怕也就算了，你至于吗？大鱼吃小鱼，小妖怕大妖，这人之常情吗？这哪儿啊？手，摸够了没有？抱歉。沈老爷托孤托得这么认真，别推辞了吧？别人想要这种好事还求不得呢，啊？夫人不必试探我，我此生唯你而已，绝不纳妾。你叫我什么？夫人。七曜神玉，你来娘娘墓就是为了找这个吧？干嘛？虽然人家叫白漂亮，确实是又白又漂亮的，很难让人家坐怀不乱啦。可是我们人妖有别，你又是个捉妖师，我只是个小妖怪，这样不好吧？闭嘴！闭嘴！在这儿发什么脾气啊？拿一只小乌龟出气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怪不得紫菱会睡在棺材里，有这种犯规怪癖之人，
竟然被我撞上了一个。我日后一定要在话本中加一个爱犯规的反面角色。夫人，我的头不知道丢到哪里去了。你能帮我找找吗？啊？弟子违背门规，甘愿领罚，绝无怨言。你找门规，本座罚你戒鞭十道，然后送到思过监受戒反省。如果你依然固执己见，毫不悔改，不但再无可能继承掌门，我凌霄派也绝不容你。如今王都突现异象，百姓人心惶惶，安都王婴儿张榜，广招天师除妖，此乃师门扬名立万的大好时机。吾将此重任交付于你，代表凌霄派前去王都，继任大典后即刻动身。好，法环在手，约束于心，从此断情绝爱，了却红尘。上仙之位，帝君之爱，凡胎之苦，今日我要向你一一讨回。江晨姑娘，明明有异眼，为何会如此？原来雨墨一直念念不忘的柳花经便是江晨。对不起，一眼。这样就对了嘛，握手言和，联合破案，我们一定要还将臣一个清白。我可没说要放了他，待此事了结之后再算总账。没问题。将臣为了你向我多借了20年的光阴，这20年他只求你快乐，而现如今心愿已破，借助已丧，是时候该收回我的东西了。这宝物从未有过认主之相，既然宝物认主，那必定是与公子有缘，公子便请收下吧。你要带他走，可曾问过他的心思？好啊，现在我便让你亲耳听听他是什么心意。不许动，出来说话。你万妖之王，爷蓝山山主，你呢，堂堂未来凌霄派的掌门人，既然你们两个难舍难分，不如以后我们便一同行动如何？唐周他身上有顽疾，需要集齐四大神器才能救他的命，你呢，作为回报，你日后若成为掌门人，不可以随意进犯我们爷蓝山，如何？你们表个态嘛！绝不祸害凡间，必定善恶昭彰。好，我们日行一善小队正式成立了。停步，前方是客栈，再向前定会被凡人察觉。之主，他是九级，九级竟然还有血脉存于世间。3日之后，我与昭兰于东海大婚，到时候你只需带着余墨的人头作为贺礼，你便还是南海龙王。若无这份贺礼，吉日一过，我大军攻入，
害青龙族，必将不复存在。若是有喜欢之人，他无论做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心生感动。若不是钟情之人，无论他付出再多，那便只会是负担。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是甜的还是苦的？这次又想搞什么新名堂？到底想干嘛？我在这就是觉得箱子凉快，我想在这里面乘乘凉，不行吗？行，我这玉葫芦也挺凉快的，你现在再乘乘呗。仙神两界已尽在我们掌控之中，那日到来之前，务必护卫好北冥仙君、冀都星君、火德元帅，尤其是四大帝君的平安，不可使之丧命于魔族人之手。这几人之死与我们大有注意，事关万年来筹谋的大计，不可有失。演戏有什么不会的？送体贴送温暖嘛，顺便还可以验证一下她是不是你梦中的那个女子啊。是这么验证吗？唐城，我所有的筹谋都是一心为你，然而你为了他这般践踏我的真心，今日我便要亲手杀了他。今日你非死不可，你宁愿与他们一起死，也不愿活着和我在一起吗？已经动心了，这颗心是你欠我的，如今理应还。你怎么可以爱上别人？你到底是谁？回来！他人皆可动情，而你不行。尤其对方还非人是妖，难道你忘了师父是怎么死的了吗？难道你要弃凌霄派不顾，弃正道不顾吗？吾乃玉女，终成心肠，若我舍下这些物件，是否可换得心境？唐周，颜淡，你别误会，昨日教练武，今日帮忙诊病，进展不错嘛。我看唯一不足的是把别人的东西当成定情信物。良辰美景的，正好给你带回了点心，慢慢享用吧。不打扰了。严丹，严丹。严丹。干嘛？啊，那个。我与那个浮霜毫无关系的。昨日房内，我本身就是想查清真相，我才和他演了这出戏，你不要误会。你的用物，我绝不会送给别人。干嘛跟我解释这些？我只是不想让别人误解而已。行了，既然误会都已经解除了，便原谅你了。你要选他，还是选正道？杀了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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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！不要！